卢台长你好。你好。我想问一个人，就是我丈夫是69年的属鸡。69年属鸡的是吧？对，看一下他的前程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啊，过去很好，现在有点麻烦了，对不对啊？对。我告诉你，你叫他赶紧念解结咒。他跟人，他有人呐，犯小人呐，现在有人嫉妒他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我讲给你听了。你叫他赶紧跟别人念解结咒，好吗？好的。有人盯住他呢。69年的什么？再讲一遍。69年属鸡的。胃不好，肠胃不好。肠胃。胃啊。对。对对对，我会看错的。哦，我还看到他喝酒的样子，他会喝酒。会喝酒。哎，我还看到他很多其他的事情，我就不讲给你听了。你这种人最好什么都不知道就好了。装糊涂点是吧？你不是装糊涂，你要念经啊，傻姑娘。多念经啊，念心经之后就会好了，明白了吗？哦，明白。多念心经啊，他前途还是有的，这个人还是蛮讲义气的，听得懂吗？听懂。啊，只不过有些习惯不好，听得懂吗？你别跟他正面冲突，你跟他冲突，他眼睛会爆出来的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啊，你就对他越好，他会越对你好。你不要去跟他闹，啊，你越对他好，他就会越对你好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还有你自己注意啊，你睡眠不好啊，内分泌失调啊。对。他没有什么大问题，但是他现在不相信，你最好叫他念经，或者叫他信佛。明白吗？他有一个劫，在过去的1年半左右，他有个劫，啊，比方说撞车啦，或者出点什么事啦，或者进医院啦，就这个事情。你告诉我，想一想，1年半以前有没有送到医院去过？没有。有没有其他的劫？比方说跟人家争啊，或者差一点出事啊，车祸啦，差一点点啦，想一想。这还真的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，我告诉你，你叫他赶紧念消灾吉祥神咒。我刚刚看他在12月底又会有一个劫出来了。12月底啊，明白了吗？叫他千万不要乱开车。哦。可能是车祸。哦，明白。你自己知道，他开车不是太稳的。明白了吗？他开车挺稳的，人家都是开车挺稳的。哦，哎呦，那咱们等等看好吧，12月份你看看他会不会有事情好吧？那不要了，卢台长，希望不要了。傻姑娘，叫他当心点吧。好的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好了。哎，卢台长，你说他没问题，那我就是我有问题了。他们主要是，他主要是以后要当心，他有。两个问题以后晚年要注意，一个他前列腺炎，小便不好。对。你不讲我就不讲了，对不对啊？还有一个要叫他当心的，他就是便秘，听得懂吗？听懂。我指的这是他的晚年。嗯。他会便秘，而且他会有脱肛的情况，啊，他坐在马桶上时间很长，明白了吗？你好好的叫他以后要注意多吃一点，早上多吃点蜂蜜，好吗？他现在差不多天天都在吃啊。哎，我就跟你说他便秘才吃的，我都看不出来的。好了。他没有什么大问题，叫他念经，他要相信，不相信嘛，12月一个节。断胳膊断腿，到时候。万卢太长给他化解。我帮他化解，你要叫他相信的呀。我帮他忙加持一下，他要相信就化解掉了。好的。听得懂吗？听懂。
哇，我看到你了，你年轻的时候很漂亮。谢谢。你这个头一直往后梳的，年轻的时候，前面留一块很亮的。对。你是往后梳的过去。对。好啦，还有什么问题啊？我想问一个，小孩是89年的，属虎。89年属什么？属虎，老虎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89年属老虎的是吧？嗯。还可以，这孩子就是调皮捣蛋，不好好读书。有。其他没什么大问题。我现在看他整天关着门在房间里边，前面一块镜子，一块玻璃，那么肯定是玩电脑啊，整天玩电脑。有。对不对啊？嗯。哎，好了。他有一只耳朵好像不是。我看看啊，几几年属什么的？虎，89。右耳朵。左右右，嗯。右面。对。鼓掌。他自己都不知道左右，我告诉你，我看得可清楚了。你好好的，让他不要吃太多的活的，要坚决许愿不吃活的东西，好不好啊？嗯，好。其他没什么大问题，这孩子还是挺聪明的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就是脑子小脑筋太多，还会挑拨你们夫妻关系。好了好了，看看我的夫妻关系吧呢。不要讲了，我的婚姻不要讲。我今第一句话就跟你说了，学会化解。啊。如果老公跟你今天不开心，你冲着他念解结咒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保佑我某某某和我先生某某某化解恶缘。嗯。拼命的念，念念之后他会跟你越来越好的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我讲一句话你就知道了，你们吵架的时候谁都不想听到谁的声音，都讨厌的不得了。嘿嘿嘿。谢谢谢谢台长，谢谢台长。下去了。嗯，谢谢。